烧咳嗽是否需要照 X 光，应由专业医师评估后决定。医师通常会根据您的症状严重程度、持续时间、听诊肺部声音及个人状况来判断。如果怀疑有肺炎或其他较严重的下呼吸道感染，例如咳嗽剧烈伴随呼吸困难、胸痛或症状久未改善，以及老年人、有慢性病史或免疫功能较差等高风险族群，医师会考虑安排胸部 X 光检查。